把鱼放进自然溪流里，利用清澈的山泉水进行高品质改造。这种白皮山泉水高风险养鱼模式，我就运营了差不多2个月了。今天实地再来看看，顺带看能不能买点鱼回去养。问个问题啊，如果你家门口有这条件，你敢这么操作吗？提醒一下，冬季也是极有可能遇到洪水爆发的。相较于传统模式啊，这种模式完全就是赌，玩的就是心跳。但不可否认啊，养出来的鱼口感确实可以。经历了年前卖鱼的高峰期啊，现在看来这个南水坝里面也没剩多少鱼了。总体而言，这种模式还是值得一试的。因为这鱼我要带回去是养的，所以我们选择的方式不一样，我们要钓，选那种活力好的，就是说胆子大的那种。这条应该可以。没有挂住啊，可惜了。可能由于冬季太冷，鱼没啥活力。通过画面大家也看到了，我把饵料丢到鱼嘴边都不吃，就刚刚开始来了一口，可惜没有钓起来。看样子只能这样子用拖网拖了，钓不了，钓不到。我们先把鱼拖过来吧，我们选就是一些活力比较好的鱼过来。我特别喜欢这样子捉鱼啊，很上头，很过瘾。刚这边拉了一圈都没发现鱼啊，我看一下鱼都躲这边来了，躲右边这个角落里面来了。我们还是尝试把这个网先拖上岸看一下。不会搞了个寂寞吧？那啊，打了个空，我们再拖一网。啊，鱼真完了，鱼进网了，你看，全是这个鱼啊！拖了一网鲟鱼上来，有，有，那做的放片还是做的网子放啊，放这里，好，这样不像可以的，现在可以了。看这里面有什么鱼，看这鱼可以，这鱼可以，这个鲤鱼可以，全哪线？我先没错，鲟鱼不是我们要买的鱼啊。看，哇，这条鱼，哎呦，这个鱼太那个，这鱼可以，这个鱼没伤。一条，这个鱼还可以啊，这个样子刚好适合拿回去养。这青鱼还好，伤的也不多。哎，管它了，鱼太难捉了，拿几条算几条了。上面那个地方拖网不会拖，好多鱼都跑了。我们在这里选几条吧，选几条没有受伤的鱼。这条可以，这条干干净净的，你看，一下搅浑了。哇，跑得真快啊！我真的叫大哥了我。搞到了，终于搞到了，这个还可以拿回去养，非常适合。先去一下皮啊，这2条鲤鱼100 SL，15一斤，196。啊，青鱼是20一斤。今天是准备捉个7、8条的啊，但是这个鱼看样子不是很好捉，一条青鱼2条鲤鱼一共是318啊。